今天是2025年的12月23日下午4点，我现在在香港的维多利亚港给大家录这段视频。从小我就没什么远大的志向，我就爱看看港剧，特别想来香港。但是这么多年了，总是有莫名其妙的原因让我一直来不了香港。港澳通行证都从本儿换成卡了，香港签注我也是办了2、3次了，一直过期，就一直没有机会来。哇，那有一个直升机。如今我终于凭一己之力，带着老几在40岁之前站在了香港的土地上。现在我想对20年前的自己说，这一路走来，你做的所有的选择全是正确的。你终于成为了你想成为的人，你也一直在做你自己想做的事儿。花有重开日，人无再少年。你现在过的每一天都是你人生中最年轻的一天。希望以后的我无论想做什么，就能立刻马上去做，毕竟人没有几个20年。也希望屏幕前的你们早安、午安、晚安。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遠在歲月。